说下一眨眼，你就像茫茫茫的路出现在漫无目的之前。面对分离好不容易，我的心里已经打包好我们的感情，没想到爱你却只能用力可以代替。佩慈、吕志轩、文慧如、许静纯、X 懒动、Karen CC、竹北高中热音社、热舞社、吉他社、西演社以及竹东高中热舞社，还有竹北高中西畔之星歌唱比赛出炉的明日之星，将为大家带来精彩的演出。9点，竹北春晚建筑在北方的梦幻乐园，一定要来哦！